来九份老街可以品尝草蛙粿、芋圆等在地小吃，还能远眺深澳渔港小渔村美景，一向是国际游客来台必访的热门景点之一。但遇到山屯脚步紧逼，外国朋友比平日明显少了许多。The typhoon is coming. Yes, I expected it to by tomorrow. So we just stay at the hotel for tomorrow. Is this your first time seeing a typhoon? Yes, we think it's interesting, but still it's it's nature and can be disaster for some areas. 基隆的野柳地质国家公园，尽管海边掀起大浪，风势强劲，并没有扫了外国游客兴致，就怕台风越来越靠近，伴随强风骤雨会打乱行程。这一团韩国旅客正在努力赶进度，希望把行程提早走完。不会怕，但是那个有问题是那个行程啊，没办法爬完的话怎么办？所以我们有点看时间，所以我们看过去。来到桃园机场，有些外国朋友准备离台，虽然没有正面遇上台风，但这趟旅程让他们玩得有点心惊惊。昨天有去那个淡水那边哇，风特别的大，真的是会把人整个吹走啊！然后我们也是一直看新闻，我们担心我们回不去。不少来自欧美或东南亚旅客，在他们国家没有见过台风，这回来台旅游遇上山驼儿，也为他们留下难忘的印象。三立新闻北部综合报道。